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今天我们来修这个变速箱啊，这是这个艾维欧的变速箱，它是那个踩离合器它就不响了，松了离合器变速箱里边有响声。昨天把这个打散了，估计是那个输入轴那个轴承响，现在还没把那个轴承拆下来，应该是后边那个轴承。昨天把它打散了，昨天也拍了2段视频，跟今天这个合到一起。雪佛兰艾维欧，前几天换离合器3件套的那个，换了个分离轴承，那个有一响，我们师傅说分离轴承响，换了轴承，装上去之后还是响。那个踩离合器就不响了，松开离合就响，跑了越快了越响。我现在他们给拆下来了，让我等着我过来把这个变速器打散了，看看里边是哪儿的事儿，估计是这个输入轴的事儿，拆开看看。我把这个分离轴承拆下来了。这个车设计的分离轴承在这是个油封的作用啊，内圈这是个油封，分离轴承里边这有个油封，然后这儿有个胶圈是封着外圈，中间这儿这个油封它是封的内圈。这个设计的，这个是确实有点框亮，这个一轴有一点点框亮，然后这样竖向呢、轴向呢也有一点框亮。我先把后边这个壳子打开看看。这个变速箱我现在打散了，把这个光把这个一轴捅进去了。我们是不是在这转了转？确实是有响声，但是这东西用油泡了，它会这么响吗？听一听。你再拿那个电钻转一下，再听一下来。电钻让它转起来的时候一松开。按说这个东西用油泡着的，应该没这么大响声。拿这边拿的手电钻转一下。好。其实有那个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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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像那个声音，是不是那个声音？那个声音小啊，那个声音。而且还发现一个问题啊，这个2轴的这个轴承套很松啊。你看我在这装这个的时候震了一下，它跑进去了。然后这个铁片儿，这有一个，哎呀，拿不起来了，扣起来吧它。我操！我那没办法。这有个铁片顶着这个轴承套的，这个铁片发现有磨损。哪边啊？这边，就是这边。这边有磨损，磨薄了，这边感觉。然后这个铁片是顶在这儿的，这边也有磨损，这边这一圈磨成这样了，这儿磨上印了。这个轴承套也得换了它，这个轴承。还有网友说这款变速箱里边加那个齿轮油的话要多加点啊，要从这个口里边流出油来的话还要再加点。但是我看了这个位置挺高的了，已经下边是放油的，上面是那个液位，这已经这么高了，这油肯定是没问题的，全都泡着呢。这个位置油应该是没问题的。我现在研究了也有一会儿了，现在是决定把这个2轴的轴承换了，看这个上面有蹭的印儿，这个位置。然后这圈螺丝的话，这个螺丝也有蹭的印儿，所以决定把这个2轴的上下2个轴承换了它。还有这个垫片儿，能买的话也买一个。然后这个1轴的话，这个轴承，这个东西，这个轴承可能不好往下压啊，这边没缝。把这个轴承换了，然后把前面这个轴承也给它换了，4个轴承先要件儿。我把这几个螺丝又拧到这儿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一圈螺丝这儿都有磨损，应该是这个轮磨的，但是这个轮上面这个轮硬啊，肯定是磨了也看不出什么印儿来。这个轮是装在这儿的，
刚好这样磨这一圈螺丝。它要是磨这个螺丝的话，肯定是这个轴往下走了，才能磨到这儿的。往下走的话，只能是轴承啊，别的应该是不会动的。轴承跟轴承套，所以这个2轴的轴承也都得给它换了。我现在在考虑这个1轴的轴承啊，我把它又套上去空转，它确实是有声音，但是这东西的话，应该有油泡着它的，应该没那么大声音。考虑这个是因为这个东西不好压啊，这个轴承这边不好往出压。再考虑它要不要换。拆开了，这就是看到了这儿有点问题，别的没有看见问题。先要吧，先要过来接着看看。前几天请了3天假，现在厂子里边攒着很多活啊。这是个老迈腾，这儿撞了，得调一调这缝。这边这个缝给它调了调，装好了，他也舍不得花钱，连个杠卡子也舍不得换。这里边杠里边那个卡扣都已经折了。拿这个螺丝在里边给它作上了，它主要是这个灯撞坏了，换了一个灯条，可以喷漆了，直接喷漆就行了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车，这个轮眉得生锈了，人家要求把这块割下来，重新补一块，这个也比较麻烦。这一圈都生锈了，补一块铁皮。我现在把这个叶子板这个生锈的这儿都给它割了割，是双层的，里边那层割小一点，外边这层割大点，一直到下边。你看这里边都还生锈呢，是没办法，这车生锈真是没办法。这是个13年的车，就锈成这样了。这是个中华什么 H350什么的，割了这一地的铁皮。拿这个叶子板割点铁皮下来，给它包一包。这儿留了一块，是这儿本来这边应该再留一块，这做个参照，要不然这样一溜下来找不准那个角度了。应该这儿再留一块，但是这儿全都锈了，我就都给它割了，也没留。这个中华今天下午在这儿，这个生锈的这个车今天在这儿蹭了蹭，然后割了几块铁皮，今天不焊了。我们师傅他在这儿弄这个事故车呢，用着那个电焊机呢。明天早上他来的晚，明天早上过来我把它焊一焊。今天下午又捡了几块这个铁皮，先焊里边这层，然后再弄外边那层，明天给它焊一焊，今天不焊了。他一直用着，他也不停，我就不弄了，明天再弄。这个艾维罗的这个变速箱这个件儿还没到啊，这个变速箱的件儿得订货，因为现在的变速箱这种手动挡变速箱很少换啊。我也是好久没修过这种变速箱了，就刚学徒那会儿跟人家一起修过，现在也是好久没修过这个了，得订件，要那几个轴承得订货，可能明天或者后天就到了。今天先这样吧，下班了。